小的时候我看电视，我就看到记者他们常常去做采访，然后我就很想要以后长大的时候可以当记者。呃，我的工作我可以去很多的地方，嗯、呃，我有机会可以吃到很多的美食。我们公司现在介绍台湾旅游这个部分，然后我是负责报道台北的地方。我就是喜欢做采访，我喜欢跟人互动，跟跟人沟通。<laughs> 在这里有。 台湾最好吃的芒果冰哦，这个呢，因为配合花博呢，然后老板还有放这个，嗯，很特别，就是玫瑰花，对，可以吃的玫瑰花，好，我试试看，可以吃。如果我采访美食，好吃到一个，哇，怎么这么好吃的食物，就哇，非常的快乐。然后我如果是采访一些景点，我到一个地方，我看到哇，这么这么漂亮的一个地方，会让我觉得。 就是很开心，对，这、就是我工作的乐趣。好吃。我记得我以前啊的个性就是不是很好，对，就是我常常很容易就是会啊、呃、生气，对。但是，啊、呃，自从我认识耶稣基督的福音之后，耶稣基督的福音真的改变我的生活，那真的让我的生活变得越来越快乐，因为我知道福音当中带来很多的希望。那耶稣基督的榜样真的。 让我觉得非常的值得学习跟效仿，这些事情会让我打开我的眼界，然后让我发现到这个世界非常非常的美好，然后能够活在这个世界上是很大的祝福。对，然后我很开心每天都可以，哇，我还活着，哇，这个世界真的太美好太棒了。耶稣基督的福音就是让我看到希望，我觉得这个是帮助我最大的一个祝福。 你往這走如果你来台湾没有逛夜市，很像没有来台湾一样。可以看到老板就是现场在做，每一天都有很很多很新奇的发现。來我的名字叫史静怡，我是一个记者，我希望这个国家可以让更多的人知道，然后让更多人可以来到这边。我觉得台湾有全世界最好吃的食物。谢谢，不要客气。 我希望我活着的每一天可以成为别人的祝福，而且我是个快乐的好奇圣徒。